关于一乘这个术语，佛学大辞典里面也有啊，我们参考来看更容易理解啊。这是佛门的术语，一乘，成佛唯一之教。啊，乘为测乘，测量的总称。以譬喻佛的教法，教法能载人，运于涅槃岸，故谓之乘。《法华经》专说此一乘之理。啊，底下举出来，《法华经》方便品里头说：“十方佛土中，唯有一乘法。”无二亦无三，除佛方便说。啊，这我们知道。啊，释迦牟尼佛说法的由来。同品曰：“诸佛如来以方便力，于一佛乘呢分别说三。”啊，一佛乘里面的教义不离开这个教义，离开一佛乘那是魔术，不是佛术。啊，一佛乘是理。啊，讲三乘这是奇迹，佛说法上切诸佛所证之理，下其众生可度之机。啊，一佛乘的原理是什么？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得相，这叫一佛乘。这一佛乘的理。啊，但是众生迷悟有浅深不同啊。迷得深的人啊，你讲一佛乘他不得理。啊，只有较浅的，慢慢引导他入神，这叫方便。啊，终极的目标是要帮助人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啊，这个教学目的才是圆满达到。